如果你的雷克萨斯570早上打火也出现了视频里的声音，那么你就需要更换这套正时了。我身后的这台雷克萨斯570呢，就出现了视频里的这种状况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要给它更换这套正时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把机油防冻液先放掉，然后把正时这一套更换掉。那我们正时都包括哪些东西呢？首先是4个 VTI 轮，4个链条，4个挡板，包括我们的火花塞密封圈，还有气门罩盖垫，还有张紧器，包括所有的密封圈，还有一个曲轴前油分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一个完整的施工过程。您的爱车如果出现了这些问题，千万不要拖，记得及时处理。